我谈恋爱进退自如，行云流水，那就是因为我把谈恋爱当成一门科学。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会谈恋爱，遇到什么样的男的都能搞定？那当然了，你长得好看，这是天然优势啊。是，我长得好看。谈恋爱就跟升级打怪是一样的，技术要靠经验堆。那照你这么说，非得谈个10个8个的才能学会谈恋爱？这跟数量没关系，重在质量。你就从来都没有遇到过级别比你高的对手啊？从来没有过，我真想试试。我爱你了。